陈十七号突然传出坠楼身亡消息，让许多亲友和粉丝相当错愕，老婆汪彤也因此大受打击。当天原本要到宜兰工作，也立刻折返回来，离开殡仪馆时更是哭到几乎站不稳，家人和亲友也24小时轮流陪伴他。19号由经纪公司公开了哀诚母亲写给儿子的信，1000多字里面满满不舍和心痛，内容写下原本哀诚对回乡的计划期待不已，全家人都很期待他和汪彤美好温馨的婚礼，没人愿意相信这个意外真的发生。文中也提到，汪彤写着，虽然爱晨离开了，但你永远是蔡家的一份子，永远是我们深爱的家人。后续爱晨的追思会将在8月24日举办。20号附文内容曝光，汪彤也以本名冠上夫姓，对于已故的丈夫致上最深的哀意。